好，今天追踪第一线，我们要来谈论到的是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提出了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十周年的这个时候，中国大陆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也发布了一本白皮书，外交部长王毅是出席了记者会来说明内容，我们交给北京特派敏珍带大家了解。大陆国务院国新办在26号的时候发布了携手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中国倡议与行动白皮书，内容主要是声称大陆强调和平发展，反对扩大军事同盟。那么大陆外交部长王毅表示，霸权主义还有强权政治是旧思维，已经没有办法适应21世纪的新现实，因此大陆方面是提出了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是主张以和平发展超越冲突对抗。王毅他同时提到，近年来大陆虽然是遭受了贸易战、新冠疫情、地缘危机的困扰，但全球化大潮仍然在曲折中奔腾向前，各国人民深刻地认识到，在全球性危机越来越严重的情况下，没有谁可以独善其身，大陆将致力于走出一条不同于西方传统大国的现代化道路，反对肆意扩大军事同盟，加快提升包括生物安全、网络安全、数据安全、人工智慧安全等领域的对话合作。那么官方的资料显示，这份白皮书总共有2.2万字，用了中文、英文、法文、德文等8国语种发布。好，另外我们要关注到的是杭州亚运滑板男子碗池决赛，中国队的15岁陈烨一举夺冠，这成为了中国代表团当中最年轻的冠军得主。他的追梦历程，我们要再次交给敏珍。杭州亚运各项比赛的战况越来越激烈，也产生了不少新的金牌英雄。地主大陆队滑板项目，一位才15岁的小将陈烨是一举夺冠，成为目前大陆代表团亚运历史上最年轻的冠军得主。那么陈烨一路晋级的过程当中，他在受访的时候说，非常谢谢爸爸每天都教我训练，又为我盖了一座滑板场，非常的感谢。这个访问播出以后，陈烨爸爸盖滑板场的相关讨论是引发了大陆网友的热烈议论。路媒报道，陈烨的爸爸曾经他是一位音乐老师，也做过图书馆的管理员，但后来看孩子那么喜欢滑板，就干脆租一个店面来卖起滑板。那么在陪孩子练习的日子当中，陈爸爸就发现滑板训练场实在是太少了，所以他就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那就是自己来盖训练场。但他一开始咨询厩商的时候，厂商报价是要30万人民币左右，而他根本没有那么多钱。那么之后陈爸爸就上网看了很多资料，发现到国外其实有很多人都是自己盖训练场，于是他就开始买材料、买工具，自己来盖场地，最后是花了大概10万元人民币，就顺利的把训练场给盖好了。那么陈爸爸自己盖滑板训练场的事情，有大陆网友是称赞实在是太厉害了，但也有人觉得能做到这样还真的是家里有实力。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